灯尚未熄灭前，请你留在座位上扣紧安全带，并将行动电话及电子用品保持在飞行模式。离机时请记得你的随身行李。非常感谢你选择复兴航空班机，并希望很快能再为你服务。晚安，再会。各位呢，今晚依家高雄地安全带只是顶一百件事情，请你留在座位上下安全带，加上行动电话加电子用品保持在飞行模式。离机时阵请记得你的随身行李。非常感谢您选择复兴航空的班机，希望今天会能够在为您服务。多谢，再会。各位客機從島內請各位各位嘅當地飛機停好車站好空起來，各位客機時候會記得隨身的行李。非常感謝各位坐復興航空公司的班機，希望下次有機會再為你服務，上網大家。各位貴賓，現在您可以開啟手機的通話功能，謝謝。各位貴賓，今晚你能拍飛機嘅同為降臨，感謝。各位女士、各位先生。